唐大爷，您要按时吃药，等吃完药了，我再过来给您复诊。嗯，好。嗯，我们店里啊，现在还有名医坐诊呢。哎，彩臣，唐彩臣，大爷您等我一下。哎，好。唐青姐。 唐青姐，唐青姐，唐青姐，青姐，唐青姐，唐青姐。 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唐宰辰，你去哪儿了？我都找不到你。我去给你买臭豆腐了，买完我就迷路了，我也没有你那个小方盒子。抱歉。你又不许再乱跑了。